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《盗墓家族》，作者李成式，演播玄尘、七贤。第97章。上回书咱们说到，我们几个人从湖边回到工棚后，我仍然对湖底出现的奇异景象百思不得其解。看来这一切只有菜鸟自己才能解释了，但目前他像是受到了极大的打击，神志不清，只能等以后再说了。第二天的早晨，当我醒来的时候，菜鸟连同他的破旧行李已经不见了。依照我的猜想，他一定是因为昨晚受到的刺激太大才悄悄走的。果然，在他的床头，我看到了一张小学3年级作业练习本的用纸，几个瘸腿虫子一样的字儿不安分地趴在纸上。俺走了，勿念。我唏嘘不已，拿上信纸，穿上衣服，出了帐篷，却见外面早已经坐满了人，大家抽着烟，谁也不说话。我奇怪地看着大家，问怎么回事，却听王大海说今早走了10几个兄弟。原来我们昨夜深潭遇见幽灵的事情早已经在工友身边传开了，10几个胆小的已经被吓跑了，这还包括7、8个没去游泳的人。我也坐了下来，不说话了。就在这时，我听见一男一女的欢声笑语从村子方向传来，男的是菜鸟，女的是一个长得白嫩水灵的女人，年约24、25，从装扮上看应该是一个村妇，不，确切地说是一个漂亮的村妇。众人看着稀奇，纷纷嘀咕，这菜鸟从哪儿找的这么一个漂亮女人，一定花了不少钱吧，带回工地会不会是要包月呀？大家还没来得及问呢，就见菜鸟一副千里寻母的表情狂奔而来，他紧紧地抱住我，声嘶力竭地喊道：哎呀，水哥呀，可让我找到你了。我正纳闷呢，又听菜鸟小声说道：水哥，配合一下。我抬头看了看远处那女人，见那女人正定神地看着我，恍然大悟，定是这小子欺骗良家妇女，将自己说成一个正在找工作的当代上进小青年了。那女人走上前来，用一口不太标准但又十分悦耳的普通话说道：你们好，我是前面那个村子里的，刚才这个弟弟背着包一脸沮丧，好像是迷路了，我想他应该是来你们工地报道的，就把他给带来了。那菜鸟也颇会演戏，哎呀，真的是谢谢你啊，姐，要不是你，我就找不到我这帮大哥了，这方向感不好，真误事儿。好了，你也来了，我就走了。菜鸟听他说要走，连忙道：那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以后怎么找你啊？我叫张荷花，就在村子里。说完，荷花一笑就去了，留下众人在河沿边上久久观望，只有菜鸟还在对着那女人挥手：我叫周伟强，周伟强的周，周伟强的伟，周伟强的强。大家长期待在工地，别说见着女人，就是母猪也看不见一头，只有工头王富贵的40多岁风韵犹存的老婆给大家送菜，大家才能见到一次女人。那王富贵的老婆也知道这帮爷们儿的饥渴，所以每次来的时候，衣服穿的都是花枝招展，那花露水喷的也是十里飘香，致使不少爷们儿时常进屋来借锤子借钉。开始的时候，王富贵也不注意，可这时间久了，他就发现有几个工人和自己老婆眉来眼去，就不再让他老婆来了。张荷花走了之后，菜鸟的精神状态有所滑坡，但也基本保持在了往日的水准上。他见众人都在看他，
脸上一红，说道：“俺就是到村里散了个步。”众人都笑他撒谎，让他老实交代。菜鸟知道藏不住了，刚要坦白，工友王大海说：“先别说，等干活时候说，听着来劲。”众人哈哈一笑。这时候，王富贵从另一个帐篷里走了出来。他说：“哎呦，这么热闹啊！”一个工友急忙问道：“王老板，你昨天去租房子，事情怎么样了？”一群人见工头来了，都纷纷问起此事。经过昨晚的事后，原本无所谓的事情一下子变得重要起来，谁也不敢住在河边了。工头王富贵叹了一口气，说：“这个村子叫古城村，村子里的人听说咱们要在这儿施工，专门开了一个会，统一了租房价格，500块一个月，谁也不准私自降价租房。民工赚钱难，花钱更难。”工友听罢纷纷叹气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年近50的老汉心急火燎地从村子方向跑来，对王富贵说：“王老板，我跟村民商量了一下，大家同意降一些价钱啊，你们可以再考虑考虑，看看这荒郊野外的住着多不方便啊，你说是吧？”王富贵问他：“那你们打算降多少啊？”“哎呀，你昨天不是说80吗？那我同意了。”听这老汉的语气，倒像是村长。那太好了，众人一片鼓舞。老汉定完价格，收敛了笑容，一副推心置腹的语气说：“哎呀，王老板，今早我看你们这工地走了10几个人呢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”王富贵说：“不可能啊！”说完，他不由自主地回头看了看，见果然少了10几个，心里不禁一慌，赶忙把我拉到一边，问怎么回事。我将昨晚的事情大致说了一遍后，王富贵脸一白，愣了好长一段时间，这才走到老汉面前说：“总公司那边要了10来个人，到另一个标去干活去了。”那老汉也露出一副担忧之相。“哎呦，那可怎么办呀？你们这工期可都是固定的，那完不成应该属于违约吧？”王富贵也叹气：“哎呀，可不是嘛。”老汉拉住王富贵的手，热情地说道：“这国家要建设我们广西山区，我们说什么也要尽一份力呀。这俗话说，救急如救火，不是？你们既然要住我们的屋子，那解决你们工地人手问题，也是我们古城村义不容辞的职责嘛。这10几个人，就我们村来出吧，工钱只要跟大家一样就行。另外呀，我那儿还有几个侄子，你要是不嫌弃，你就都让他们过去，工钱什么的你看着给，不给也没事。”老汉说完，王富贵满脸泪花，他激动地握住老汉的手：“哎呀，老哥呀，你真是太仗义了。”那一天，我们住进了古城村。那个老汉果然就是村长，村长名叫宋大江，外号老油子。我和菜鸟住的是一个独立的院子，这处院子在村子西头，主体框架是由灰砖搭建的，房梁和窗户均为木头，窗户上还贴着窗纸。院子很大，坐北朝南，中间有一处石头做的桌凳，桌凳旁边是一株2个人都抱不住的老槐树。这老槐树十分高大，将整个院子都笼罩了下来。虽然是夏日炎炎，但院子里却是凉风习习。房子打扫得十分干净，但是院子里却没有人。老油子宋大江说，这是一处老宅子，建房子的是村子里的地主，以前这房子更大，不过基本都在文革的时候被拆了。现在这房子的主人住在儿子家里，他每天都来打扫屋子，但是打扫完了就走。
由于这处房子比较偏远，常年没有人住，房东将这处房子的电给断了。到了晚上，四处一片漆黑。对于陌生的房子，我和菜鸟向来都是能睡着的。可是当太阳一落山，我就觉得这处房子十分的阴森。我和菜鸟在房子里点了好几处的蜡烛，可即便是这样，仍然觉得浑身不自在。两个大男人住在一起，在没有电视的情况下，是没什么丰富的生活可言的。哪怕是菜鸟将张荷花如何向他抛媚眼的虚构故事编造了好几遍，两个人还是很快没了话题。到了10点，我们就吹了蜡烛，准备睡觉了。夜里的风刮得很大，屋后的大树扫着瓦片沙沙作响，搅得人心神不宁。我隐隐觉得这处房子有些古怪，为什么这处房子保存得很好，却没人来住呢？既然没人来住，房东为什么还每天都来打扫？正想着呢，忽然觉得我床头有人。我睁眼一看，见有一个人影，我不禁喊了一声：“谁？”“是俺，水哥。”“是菜鸟啊。”我长出一口气：“你怎么不睡觉呢？你跑到我这儿干啥？你莫不是对那张荷花做了人体深入想象，想到我这里来探讨一下？”菜鸟点起一根蜡烛：“哎，你可拉倒吧，你瞧这房子阴森森的，谁还有心思想他呀？”“那你这是干什么呀？”“我那床睡着太窄了，我到你这儿睡。”“那可不行，我这床就算宽点，可是2个人睡还是一样会挤呀。”可菜鸟根本不理会我，赤着脚丫子一下子蹦到我床上。“哎呀，不挤不挤，宽敞着呢。”说完，仰面朝天的躺下，还假装打起了呼噜。我这人习惯了一个人睡，见他爬上来，于是就抱着被子准备睡他那个床。哪知道菜鸟突然坐起来，拉着我的被子说：“水哥，你还是别过去了，那屋子有鬼。”听菜鸟如此说，我心里咯噔一下。“你怎么知道的？”“我睡的那张床附近老是发出吱吱的声音。”“是外面的风声吧？”“怎么会呀？这是风还是别的？难道我分不清啊？”听到这儿，我也犹豫了，因为我也觉得有古怪。且不说这房东为什么不住这屋子，就是宋大江介绍这屋子时的表情，我就应该想到这一层。我点起一根蜡烛，慢慢走向菜鸟的床铺。果然能听到吱吱的声音，而且越是靠近菜鸟的床，这声音就越清晰，听上去像哭又像是笑，直听得人心烦意乱。这时菜鸟蜷缩着身子也走了过来。“水哥，你说这声音它是从哪儿来的？”“我也不知道啊，听声音既像是在耳边，又像是在墙外。”说罢，我举着蜡烛四处寻找声源，可是寻遍了屋子也没有找到。这屋子里的家具虽说都十分陈旧，但并不多。我本以为是家具老化，或者是老鼠在啃食东西，可是我将耳朵靠近家具，并不能听到任何的声音。这声音还在，而且时断时续。我看着房顶说道：“水哥，我看咱们还是别在这屋里睡了，外边也不冷，要不咱们找张席子在院子里睡得了，这真他妈吓人呢。”“我看行。”说完，我们就拿起席子被子，急匆匆地走到外边。两人也没敢在院子里睡，而是跑到了大门外面一处空地上。躺下之后，我们也没睡着，而是有一搭没一搭地聊了几句。在这期间，菜鸟又再次陈述了对张荷花的思念，直到我表达了厌恶，他才罢休。清晨，院子里响起了鸟叫声，
明亮的阳光照耀在这个院子里。我们听见大门响了，就坐了起来，看到房东拿着扫把正在打扫庭院。菜鸟看到房东甩动着那条破了洞的三角裤衩，直接蹦了起来。他骂道：死老头，你这院子里阴阳怪气的，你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房东看见我们睡在院子外面，先是一愣，听到菜鸟的说话后又是一惊。你们听到什么了？菜鸟一把抓住房东的衣领。你少装蒜啊，你这屋子里是不是死过人？房东嘴角嗫嚅了半天。这死人是肯定的嘛，百年老房子了嘛，我祖父、祖母、父亲、母亲都是在这里死的。菜鸟听到这里大怒道：那你还把房子租给我们，这不是害我们吗？先祖都是正常死亡，并无异常，只是你们听到了什么呀？是不是吱吱的声音？就是那个吱吱的声音，实在是吵死了。哎呀，这个房子它确实有这个毛病，我找了好多风水先生，他们都说这是处吉宅，我还请来了道士做法，可也都没发现什么问题。我本以为你们两个年轻不会遇上，可是还是被你们给遇上了。说完，这个房东老头就哭了。那既然你都不能住，你还租给我们，真是坏透了。水哥，咱们走。听到菜鸟跟老头的对话，我觉得这房子也没有继续租下去的必要了，就和菜鸟一起卷起铺盖去了工地。我们将情况跟工头王富贵说了之后，王富贵也是大吃一惊，他随即就去找村长将这处房子给退了，同时安排我和菜鸟住在工地，留着我们看场地。菜鸟当然不愿意再回工地，但在王富贵的高薪诱惑之下，菜鸟还是答应了。毕竟嘛，他是一个热衷于自己爱好的人，没钱怎么充实自己的爱好呢？我们的工程进展得比较快，过了1个月，村头就变了样，原有的浅沟河旧桥梁就不见了，在河床的两岸挖出了2个大坑。按照建筑方的规划，这河床的两岸要打2处桩，但由于土地潮湿，泉水较多，我们进行了较长时间的排水。不过这没有取得很好的成效，源源不断的泉水不断的涌来，似乎是无穷无尽的。包工头王富贵看了一眼那泉水较多的桩子，叹了口气就走了。大家见工头走了，也就把电机给关了。工头走后，我们也都没心思干了，大伙儿各自回到了出租房子里，而我和菜鸟也回到了自己的窝棚。南方的夏天的确很热，蚊子多不说，而且蛐蛐青蛙叫个不停，可谓琴瑟和鸣。为了防蚊子，我想了很多的招，最传统的方法还是用蚊帐、蚊香，直到快将我熏死也没熏死蚊子的时候，我才知道这样的招式是不顶用的。倒是菜鸟，虽然邋遢，但是却很少遭到蚊子侵犯。我仔细研究了1个星期，仍未找出原因。在这过去的1个月里，古城村发生了很大的变换。先是我们给村子修了一条连接省道的水泥路，跟着是村子里的劳力都来到了我们工地，而且由于工程量大，来的人还不少。我们的工资是按月结算的，老油子宋大江的几个侄子并没有像宋大江口中描绘的那么勤劳，但身强力壮倒是不假。朴实的王富贵在宋大江说了工钱看着给或者不给后，真的以为可以少给，结果他就发现来到古城村后的第1个谎言。结算了第1个月的工资之后，村里的一些妇女
就开店卖起了生活用品，有的推着车卖些粥吃的，有的则开了一个小饭店，简直把我们当成了财主。但他们忽略了一个事实，我们只有几十个人，真正的大多数还是古城村的村民。在这1个月里，菜鸟也跟张荷花熟悉了。原来那张荷花的丈夫早早就死了，菜鸟对张荷花的好感很快作为一种可识别信息进入张荷花的大脑，并得到了确认与回复。2个人很快就好了起来。现在在菜鸟的帮助下，张荷花在河边卖烧饼。究竟菜鸟和这个漂亮的小寡妇会发生些什么故事？咱们下回接着说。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。